绿蚁新醅酒，红泥小火炉。黄酒作为世界上最古老的酒种之一，源于中国，且为中国有之。青红酒则被誉为闽派黄酒的正宗，因其酿造工艺复杂，酒品浓郁醇香而享誉古今。《闽都别记》《福建通志》等记载，福州黄酒兴于唐宋，到明清酿酒之风更盛。经过千年的渊源，青红酒逐渐演化成多重流派，其中最具代表的流派便是原产地流传下来的古法酿造青红，闽后青红。传承人几十年来潜心致力于福州黄酒的继承、研究与发展，是福建省传统工艺酿造黄酒的典型代表。青红酒不破而有酒香溢出，破泥则酒香扑鼻而来，色呈琥珀，口感柔顺绵长。郁达夫曾赞美它有香槟之味而无绍酒之烈。